爸，没叫你，谁叫你爸？你这个人真的是，你们这帮人，我弄死你们！它是什么呢？它是一个小的户外应急灯，它也是一个启动宝。我问一下你们会用没有？它夹哪里？电池正极。它夹哪里？电池负极。谁让你夹负极了？夹在车架上，撸铁啊！哎，大铁！哎，对，所有小伙伴学一下单位，它叫什么？帕什么意思呢？2.55乘以100，一般乘以110等于帕。汽车上用的是一般充到260帕。明白没有？汽车很多通过蓝牙传感器传回来的胎压它有延迟，因为我开问界啊，开传奇，它也有延迟。你把充到了260帕，开在路上开一会它才显示260，所以大家充的时候把2.6最好，你要汽车用2.6，你开到2.7多0.1，充满了以后关掉，让它静止。上面显示的读数是准的，你一边充一边量是不太准的。2.7你有可能一关机就掉成了2.6，刚好符合汽车我们常用的 SUV 小轿车260帕，懂了没有？说 bug 了啊！3.5排量的车不要用，带不动哦。还有一个温度低20度以下的不要用，因为电池休眠了，因为它用的是锂聚合物电池，150瓦全网破价，而且切面号所有都在跑。